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印象科技派，我是小雨。在这个科技急速发展的时代，洗衣机也是越来越先进，但是有人却反其道而行之，发明人力洗衣机，让我们感受劳动的乐趣。这款名叫 Jumi 的脚踩洗衣机就是这样的产品，它身材小巧，外形就像一个电饭煲，高0.56米，重6.8千克，每次使用10升水就能清洗6-7件衣服。Jumi 使用起来非常简单，将要洗的衣物和水倒入其中，添加洗涤剂，盖上盖子，然后用脚踩踏踏板2分钟，洗涤过程就算完成了。随后按下排水按钮，将脏水排出，加入清水漂洗就行了。如果需要脱水，不加水干踩一会儿就能搞定。这款洗衣机中心有个球体，利用离心力原理来清洗衣物，在省水省电方面有着较大优势，而且还能活动筋骨，也算是一举两得。Jumi 的诞生并不是为了取代传统洗衣机，而是在一定程度上提供便利，用它来洗小件衣服更合适，特别是在夏天，每天都要换衣服。如果都用洗衣机的话，实在有些浪费，手洗又麻烦。此时 Jumi 就能派上大用场，抖抖腿就好了。并且在一些缺水缺电的地区， Jumi 的出现势必会解决很多问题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我们的小伙伴可以点击关注哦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